大家好，我是一位大仙人。这期视频我们来聊一聊怎么解决折叠车头管异响的问题。首先，我们来观察这个折叠机构里面的这个小滑块有没有裂缝。这里我们可以明显看到这个滑块产生了裂缝。那我们要做的呢，就是更换一个滑块。更换的方法呢也很简单。首先我们要做的呢，就是将这两颗螺丝取出，然后拧松这颗螺丝，将整个滑舌取出，更换上去，再按照拆卸的方法把它再安装进去。安装进去以后呢，调节这颗螺丝，调节这块螺丝，使这个折叠扣能够紧密的将两个部分结合起来，没有松动这就我们解决了第一个问题。第二个问题就是关于这个碗组跟这个头管安装。大行折叠车的这个头管里面的机构是最简单最可靠的机构，一般不需要我们去拆卸和保养。我们要做的呢，就是怎么将这个大螺丝和侧面的这个锁紧螺丝安装好。首先我们要知道，这颗大螺丝并不需要拧得特别紧，这颗大螺丝的作用呢是压紧里面的滚珠轴承，所以它只需要拧到它没有晃动即可。重要的呢是侧面的这颗锁紧螺丝，它才是真正的将这个头管与前叉做紧密相连的一个锁紧部位。所以侧面的这个锁紧螺丝我们要拧得稍微紧一些，大螺丝并不需要拧得特别紧。好，这是第二部分。第三部分就是这个伸缩头管。伸缩头管的解决办法呢，就是抹一些黄油抹在手上，然后像涂这个润肤霜一样的，在这个稍微涂上薄薄的一层，然后调节这颗螺丝，将这个折叠扣紧紧的抱住这个伸缩头管、伸缩管这个异响的问题就能解决。一般来说，除了14寸折叠车，因为头管实在过长成人骑14寸折叠车，这个头管实在太长的情况下会有一定的异响。一般16寸跟20寸头管都不太会有异响，都可以做到几乎没有异响。好，这期视频就是对这个折叠车头管异响的一些解决办法的一个说明大家点赞关注一下，我们下期再见。